郑文灿的硕士论文被曝抄袭，他也在声明稿当中解释为何会这样。他说呢，他的硕士研究是大陆基层民主的演变，因为时空的关系没有办法能够进行实证研究，所以就只能够文献分析法进行。对此，时事评论员李彦秋在脸书上面就讲了，果然猫腻就藏在此。他表示，检举人指控郑文灿大量采用中国大陆的资料，台湾的查询系统根本查不出来。如果改换成是中国大陆的系统，那么一比对，抄袭是高达30%以上的。而这样的论述果然也在网络上面引发了话题。而现在郑文灿还有蔡适应的论文接连都被曝是抄袭，对此时事评论员彭文正就在脸书上面直呼啊，说世界怎么跟得上民主进步党呢？酸爆两人。许多网友看完之后呢，也留下这不只是血流成河了，已经算是血流成海了。而彭文正日前呢，也针对了蔡英文博士论文提告不存在，让许多网友直呼说，以前呢还不相信假论文，现在经过小英力挺之后，不得不相信这些人的假论文可能真的都是不存在的。而郑文灿呢，被台大否定他的论文之后呢，也撤销了他的学位。前议员梁文杰则是出来替他缓颊，说啊，郑文灿他真的是真学霸，当年他读的是台大电机系，后来啊转去还降转哦到社会系。对此谢寒冰啊，他在节目当中讲啊，他说之所以郑文灿会降转，是因为当时为了要追女朋友，而这个女朋友呢就是民进党的立委范云。他说爆区，他说郑文灿是学霸。台大电机为了搞民主运动而转系，毕业之后他哪是为了搞民主运动？我要讲一下，为了他是为了追马子，为了那个谁，范云，范云为了追女朋友，他还说没有，他还说这个世界可以少一个工程师，但可以多一分这个社会改革力量，但是他主要是为了要追女朋友。到底是不是为了要追女朋友呢？郑文灿在2021年10月接受前总统陈水扁专访时，就提到了这一段往事。他说啊，大学恋爱一定是要的，但转系前两人还没有成为男女朋友，是转系之后才正式交往。笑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青春故事，他要再次澄清，不是为了交女朋友才去转系的。而国安局长陈明通呢，他的陈教授的学生呢，一个个爆出论文抄袭。时事评论员黄阳明呢，在节目当中呢，也爆料说，这样的人怎么还有脸可以继续当国安局长呢？今天不管陈明通有没有这个永不聘用的这个决定哦，陈明通，你还有脸继续待在国安局长的位置上吗？如果今天我是一个国家元首哦，如果今天我是蔡英文这个角色，我看到我的国安局长连续两本论文出包，民进党的选情都被他败坏了，还不赶快换人，还把他留在，而且是国安局长。如果今天是别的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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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国家图书馆馆长什么，那也就算了。国安局长哎，国安局长是掌管整个国家的安全哎，然后这样的人是一个会在这个指导学生。这个论文的时候会放水的学者，是会搞这个学政派系的这样的一个学者，真的让我觉得大开眼界啦。那如果他这一波还不调整陈明通的职务的话，或者说陈明通自己没有自知之明去请辞的话，我真的可以觉得这个民进党的2024，我本来觉得民进党2024这个钟摆就会摆回来，然后呢继续连任。我现在如果这一波民进党没有好好处理的话，2024我觉得在野阵营是有机会的。你们很好笑，还有人说追范云先扣5分，真的是很坏。好，那么民进党的921选举惨败之后呢，总统蔡英文辞掉了民进党的党主席，行政院长苏贞昌呢继续留下来，也引发了争议。根据美丽岛电子报11月份的民调，阁揆的满意度现在是39.5%，不满意度是51.5%，出现了死亡交叉。美丽岛电子报的董事长吴子嘉说呢，根据可靠的内线指出，2023年2月1号立院开议之前，行政院将内阁总辞，苏贞昌会下台。吴子嘉研判，到时候接任的应该就是前副总统陈建仁。准台北市长蒋万安到底会组成什么样的北市府内阁呢？现在有消息传出，前市长郝龙斌呢非常推荐自己的团队官员进入到蒋的小内阁。对此，郝龙斌回应，这些都是不实消息。那么对此呢，台北市议员游淑慧也说，好团队的政务官员呢全都是相当优秀，卸任之后呢得到的待遇远胜在市府就职。游淑慧讲啊，不是谁想当官就可以当官，也不是靠谁来可以安插的。
啊，另外呢，来看到是在即将嘉义市的部分呢，要在即将要选举了，就在这个月的18号，蓝绿阵营呢，在昨天晚间的不约而同在庙口呢办了造势活动，立委蒋立文呢，还有要参选北市第三选区的立委补选候选人参选人王宏威呢，也到现场来帮嘉义市长候选人王惠敏来站台，而对手呢，民进党的李俊毅则选在嘉义市朝天宫庙口来开讲，双方阵营都卯足全力。还有很多工商业劳工朋友百工百业都站出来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这站出来当中，咱知影咱的力量，所以我们这几年我们一直。会记四年前，迄阵民贵要站出来，是因为咱看到咱的经济，大家看到当初的经济，咱即马四年来，咱经济把它从谷底再来创历史的新高，你讲对不对？对。可以看到我们有五大很重要幸福进行式，我们从经济的经济大进步，再看到咱建设。软体的建设，硬体的建设，跟那高级区人潮抢抢滚，闹着滚滚的高级区，等来对不对？有心更重要，还要有力啊！如果越跑越慢，那越跑嘉义市越不进步，那真的是要考虑是不是该改变的时候了啊！那我们希望嘉义市的经济发展，我们希望嘉义市的年轻人不再要往外流哦、啊，我们也希望嘉义市的老年人有照顾。那更重要的，整个城市要动起来。那老实讲，这十几年来我们感受不到这样的气氛哦，所以重要的是如何让嘉义市哦，可以向前发展，然后如何可以让嘉义市解决现在该解决的问题哈、哦，这个才是真正的重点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这个你只要加上一瓢，味道马上升级。它蛋白质是鸡肉啊，是牛肉还有虾的3倍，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、燕窝之上。赶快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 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。